我不知道修长修眉毛会不会让眉毛以后长不出来，因为我妈以前都会说我这样以后眉毛长不出来，因为我记得我小时候眉毛也没有很少。被修的地方长不出来是蛮好的，其实不会长不出来。哎，不要笑，你这样会歪掉，你眉毛会歪掉，歪掉就很歪掉。对，你为什么要深呼吸，叹了一口气呢？我觉得修蛮好的，很顺利。中间呢，一把哦，一把才出。哇，好干净哦！干净哦！等一下，等一下，不要动，不要动，先把一边的修。还好，它上面是不是也要修啊？汗还要修，这里要修掉吧。好多毛哦！